这是朱先生在车辆行车时录制的视频。他这辆大众高尔夫是2021年3月在海宁市群英汽车销售服务有限公司购买的，花了14万多。这个问题产生呢是在23年上半年的时候吧，有一次无意中我发现变速箱有异响。一般来说1个星期它肯定会出现一次。早上冷车的时候啊，我上班去的路上，它产生的时候车辆有抖动的情况啊，加上咔啦咔啦的异响，它发动机的转速是不稳的，声音的来源在机舱的前部。问题产生的时候，你行驶过程中的每一个档跟一个档的换挡，它都有这个顿挫。采访时，朱先生试着开了一段路，这期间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朱先生说，异响一般是在冷车起步时出现的，熄火重启后会消失。在采访前，车辆已经开了一段路，所以没有出现异响。问题产生的时候呢，是质保期以内的啊，那我肯定进店也3-4次的维修，他们有维修保养记录的，也没有换过东西。那现在他一直跟我说使用观察啊，那直到现在车辆过保了，那我也就唯一一个诉求啊，检查出这个问题，帮我这个问题解决了啊，给我这个传动系统，你肯定要给我延长质保的。来到门店，相关负责人不在。2、3档换挡时候，它不是双离合的嘛？那个换挡那个声音了。厂家来试的话，你这个也没试出来，它不是一直有的，就偶发的。厂家那边有记录的。但如果还是同样的这个问题，那我们可以申请，那么优惠索赔啊或者干嘛，也是有渠道的嘛。希望就是给他赠送给他这个延保这个事情呢。那可以，我后续弄好了，我联系他，叫他来签个字就行。对此，朱先生表示认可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